亲爱的朋友，您好，我是百合，感谢您的关注。今天要分享的文章是《气场是一个人行走的名片》，一起来听。有人穿金戴银，却满脸丧气；有人纷争，却一身静气；有人外表温柔，却充满锐气；有人生于贫困，不失骨气。有人身处逆境，却不忘志气。气场是一种磁场，它综合反映了一个人的学识，表现了一个人的心态，更透露了一个人的素养。它看不清，摸不到，却是一个人的精神内核，发挥着巨大的能量。静气，菜根谭中有句话，伟林大事有静气，静而后能安，安而后能虑，虑而后能得。心有静气，危机之下方能定得住心神，稳得住八方。庭训格言中有这样一段记载，三藩之乱时，清军主力和吴三桂部队决战，半个月了还没有前线消息，京城内人心惶惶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一向勤政的康熙却一反常态，把公务丢到一边，带着身边的人跑到锦山上玩去了。有人不解，形势如此危机，军国大事那么多，他怎可如此荒疏行事？康熙借这件事告诫了自己的孩子们，做大事要有静气。当时的局势的确危险，京城之内忠心的人都没了主心骨，心怀叵测的人跃跃欲试。这个时候，大家都在看康熙。结果，康熙根本就不着急，也不害怕，还有心情娱乐。于是，忠诚拥护的人心里有底了。想作乱的人也不敢轻举妄动了。静气可以让我们对自己有个清晰的评判，处变不惊。庄子《逍遥游》说，举事誉之而不加劝，举事非之而不加举，定乎内外之分，辨乎荣辱之境，斯已矣。静气像一味良药，使我们产生强大的免疫力，对世间纷争、功过荣辱，不困于情，不乱于心，使得我们目光坚定，步履从容，一路向前。锐气，很喜欢一句话：青春是气贯长虹，勇锐盖过怯懦，进取压倒苟安。人生不过百年，转瞬即逝，没有拼搏过的人生终将是一张白纸。被称为修齐治平一完人的曾国藩，其实天资平平，他的成功离不开百折不挠的锐气。曾国藩带领湘军与太平天国作战，想不到一开始竟遭遇惨败，元气大伤。曾国藩想要跳水自尽，幸好被手下救起。在给朝廷的奏折中，他如实汇报自己的战绩是屡战屡败，请朝廷责罚。但最终，在自请处罚的奏折当中，曾国藩把屡战屡败改成了屡败屡战。同样的四个字，传递出曾国藩顽强的精神和意志，也正是靠着非胜不可的决心扭转局势。生活给我们出了一道又一道难题，把我们当初的激情消耗殆尽。我们就像《曹刿论战》中描写的那样，一鼓作气，再而衰，三而竭。如果退让，结果必然溃不成军，
只有刚强，困难才会为你让路。诗中有云，有志者事竟成，破釜沉舟，百二秦关终属楚，苦心人天不负，卧薪尝胆，三千越甲可吞吴。即使身处逆境，只要不失去向上的锐气，意念就会激发身体产生巨大的能量，从而改变时局，实现抱负。骨气，徐悲鸿曾经说过，人不可有傲气，但不可无傲骨。1921年，徐悲鸿在欧洲留学期间，有名外国学生当面挑衅，你们中国人愚昧无知，根本成不了才。徐悲鸿被这番话激怒了，回应道，我代表我的祖国，你代表你的国家，等到结业之时，我们比一比，看看到底谁是人才，谁是蠢才。从此以后，徐悲鸿更加发奋学习，去博物馆学习临摹的时候，常常带上一块面包，一壶水，一坐就是一整天。他的努力感动了法国画家达仰，达仰邀请徐悲鸿到他的画室，并亲自指导他画画。经过一番努力，终于学成归来，成为一代大师。有些动物主要是皮值钱，譬如狐狸，有些动物主要是肉值钱，譬如牛，有些动物主要是骨头值钱，譬如人。人无钢骨，安身不牢。人若没有骨气，就像是无根的飘萍，生活变得麻木不已。而有了骨气的支撑，我们就可以变得无所畏惧，勇敢地趟过苦难的河谷，攀越重重山峦叠嶂，抵达光明之境。志气，孟子有云，夫志气之帅也，气体之充也。当一个人有了志向，身体就会激发全身的潜力，帮助他去完成。王阳明从小志存高远，当时世人皆以不如仕途为荣耀，而他却想成为一代圣贤，然而他的圣贤之路却充满了艰辛，因为得罪了奸臣刘瑾而被廷杖四十，流放贵州龙场。在条件艰苦的石洞中，他持志如心痛，不忘圣贤梦想，终于悟得心即理的命题。他一生战功赫赫，力挽狂澜，稳定了那个风雨飘摇的王朝，却很少受赏。后来他急流勇退，辞官讲学，将知行合一哲学思想发扬光大。为了梦想，王阳明矢志不渝，终成伟业。每个人的潜力是无限的，只是我们没有调度他们。当你确定了人生的方向，就不会到处乱撞。有了目标的人生，气场被全面打开，潜力得到更好发挥，格局更上一层。庄子《至乐》中说，杂乎忙碌之间，变而有气，气变而有形，形变而有声。气化而为生命，而生命的延续又靠一口气维系。人生天地间，气场不同，层次不同。有人活得苟且，有人活得坦荡。生命是一场向死而生的旅行，也是一场不断突破的自我修行。愿你我在这场修行中锐意进取，勇于向上，修炼更加积极强大的气场，
成就更好的人生。